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平。那今天呢，我要来开箱我新的电竞椅啦。那为什么要来换？我们先看一下之前这一张椅子好了。这个呢，是我在八年前吧，在 Nitto 里买的。那个时候坐就感觉这一张很舒服，但是坐一坐发现呢，这一张椅子有一个缺点，这个的弧度，因为它是网子，那它有这个弧度嘛，我的脊椎没有办法到这个底部。因为它有这个椅背的关系，所以它会卡在大概这个地方。因为我的尾椎没有办法到很后面，我都会调骨，就会坐得很不舒服，就我会往前倾啊。所以我就想说，要把这个弧度给用消失。我这次买的电竞椅这边就是完全都是平的这样子，我们就来组装吧。这个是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 RT Gaming 这一家，我是在Amazon上面找的。那，因为还挺便宜的，15,000块日币。那我们就来开箱吧。我选的色系这个是灰，不知道组起来会什么样子。好，现在目前这底下我全部都用好了。那最后一个部分就是把轮子装起来，然后把这个伸缩器。装进去就大功告成啦。好了 ，OK， 我应该是完成了啦。OK， 我看一下。咦？该不会我用错了？会往这边倒？不对，变桶。用力的把这几个锁给锁上去，可恶！1小时多，终于用完了。好，那整体来讲是这个样子。哒哒哒哒哒哒。OK， 这个特别爽就是可以这样子靠着，哼，越来越废了，有没有？舒服哦。这个感觉超爽的，它还有靠背的，所以很挺。基本上，如果想要认真做事情的话，是可以好好的挺起来，然后直接这样做事的。哎呦，所以它不会让你一直想要调骨感。当然，目前我是这样子感觉啦。那先让我试用一个礼拜，我再跟大家讲好了。之前这一台旧的，那就要拿去当。粗大拿去丢掉啦，好，辛苦你了，辛苦你7-8年的时间。好啦，那我用这一个椅子用了一个礼拜啦，那来跟大家讲一下我的心得，就是非常赞。其实我这一整个礼拜，它算是有点强制把我一直往这样子，就是靠在椅子上，不会这样。会有翘骨的感觉，有可能是他的做法吧，因为我会一直想要靠他后面的那个椅背，所以这个电竞椅来讲算是非常夸张的好这样子吧。那要说他没有缺点吗？当然有，因为我的滑鼠跟我的键盘算是比较靠近一点，虽然有一些人说在打字的时候手肘不要靠在那个这个靠的上面，但是我还是习惯这样靠着。然后这个靠手的这个部分有点太开了，我觉得我可以再稍微紧一点，没有关系，这边有点太外面了。我觉得最屌的还是那个放脚的，主要是想要悠闲看剧的时候，就直接可以把脚放在这上面，这一点实在太屌了。好，那这一个椅子的开箱就到这边啦。不知道大家对于电竞椅有什么感想呢？虽然有点小贵，但是如果对于自己的腰啊还是背有一点小问题的人，或许可以买一张看看说，对自己的腰跟背有没有帮助吧。希望大家在做电脑工作的时候不要时常驼背，然后大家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啦。那阿平 TV 主要会分享的影片会是像这样子的简单开箱。还有日本露营旅行，如果有兴趣的人可以点这边照片来订阅我哦。好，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啦，拜拜。